对，大家好，我是亲子同享。我现在在的酒店是哪一间呢？高雄的天意酒店。对，这一间是在去年开幕的晚上的口袋名单里面很久了，今天终于可以来开箱了。开箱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的大门。哇，好气派啊、哦！哇，我们这是什么圈大的哦，快台。哇，可以看到台高雄市四周的 view 哦，你看你看。这里其实刚好是台风啦，哈，可是如果天气好的时候，一定是非常非常漂亮。对啊。然后请问下面是哪里呢？这里的下面。哇。另外一边就是总部，对不对？好。哦，这边是非常漂亮，这里是25楼，然后他们这边比较特别的是。他们的确定柜是在25楼，然后地下都有停车场，对，然后就是他的客房是在25楼以上，对，所以是25楼。好，大厅，大厅，哇，而且都很漂亮，这个应该是哪个客最喜欢看的？好，走。好，那我们这边这边好像是下午茶之类的。下午茶的地方，哦，左边是下午茶的地方。对，然后这边进去有书墙，有2万多本。好，这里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它这里很有特色啊。哇，好多茶叶。你看一下，然后什么抢抢棍吗？抢抢棍，然后喝水，然后来开水会念吗？不要，无吗？不要，无。哎，怎么念啊？到底没？这就是没念呀。没念。很很流。很流啊，很不老。很老啊，很老啊。热热的。那我台语那么烂，我都会。那嘎乌嘎乌，那是什么？大家可以来看一下，这还蛮有特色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下午茶的地方，这是。对。可以在这边享用。哇！看。哇。对，哇，非常非常适合酒。哇，这边可以这边坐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天气好的部分，就可以看到高雄港。对啊。这是总图啊，很美很美。哇，它前面呢，就是总图啊，对不对？总图。总图总图，好总图，然后这个是85大楼。对啊，哇。这里7楼有空。这边好漂亮哦，这边是完美打卡的地方。先走。快快，哇。哇，这边这边，对呀、啊。然后这里有酒吧。哇，这边还有一个酒吧。然后这边下午会有鸡蛋糕，最近的活动。哦，就是如果对，就是鸡蛋糕，肉松鸡。哇，这边是他们的酒吧的地方。对。好，这是他们入住大厅的地方，25楼。好 ，OK， 拜拜。拜拜。